他结婚息影三年却被弃，33岁被张国荣揽着亲，58岁美得不像话。他曾经多次和周星驰合作，他搭档吴君如出演了《家有喜事》，他在里面演一个男人婆，和张国荣之间发生了很多啼笑皆非的故事，非常的有趣。他最近刚刚获得了影后，非常令人开心。他非常的真实，嬉笑怒骂都有自己独特的风情和味道。虽然结过3次婚，现在依然过得很幸福。他就是毛舜筠，他结婚息影三年却被弃。他第一次结婚，曾经3年没有踏足影界，不过即使是这样，也没有让他的婚姻长长久久，最后以离婚告终。他气质优雅，身穿一件条纹连衣裙，搭配米色鞋子，简单大方，充满文艺气息。如今58岁，美得不像话。毛舜筠33岁被张国荣揽着亲，他33岁出演《家有喜事》，在戏中被张国荣抱着亲，真是男友力爆棚，让人羡慕。他身穿一件红色抹胸连衣裙，大袖迷人锁骨，搭配珍珠耳环，贵气十足，简直美上天了，一点不像58岁的人。